作者白日放歌，演播穆思维、墨玉千金。1657集。此话一出，整个三玄殿瞬间就安静了下来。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三玄殿精怪询问，张凡和方言也都是顷刻间把目光投向了云舒大师，面带疑惑。我的意思很简单，你如果顺其自然，你最后的结局只能是被张凡杀掉。三玄殿精怪并没有接话，因为他已经有了危机感，他不知道该怎么说了。但我可以提前帮你把它除掉。云舒大师一笑，说完了，他身体猛地窜出来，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，重重地拍在了方言的胸口。伴随着砰的一声闷响，方言的身体瞬间倒飞而出，重重地砸在了身后的木门上，那木门瞬间爆碎开来。云舒大师这忽如其来的变化，忽然间对方言出手，令得张凡的眉头紧紧地皱了起来，眼神里更是闪过了一抹怒意。不过此刻方言的安危最为重要，他快速朝着方言的方向跑去。此刻的方言胸口微微塌陷，面色苍白，其上更是布满了痛苦的表情，嘴角还挂着大量的鲜血。老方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方言艰难地说罢，就要挣扎着起身。在方言的嘴巴靠近张凡耳边时，张凡听到了一个无比微弱的声音传进了他的耳朵里。稍安勿躁。听到这四个字，张凡的身子一顿，然后扶着方言到了柱子旁边。他的朋友已经被我打伤，不可能再帮他对付我。我的身上虽然有伤，但实力仍稳稳压张凡一头。接下来，我可以帮你把他们两个除掉。但作为交换条件，你得回答我一些问题。好，我可以回答你的一些问题，不过你必须要先把他们给除掉。等你把他们给除掉了以后，你问我什么，我就答你什么。可听到三玄殿精怪的话，云舒大师的眉头却是一皱。那我替你解决到两人之后，你若不遵守你的诺言，我又该怎么办？所以你的这个要求我不能答应，那你就等死吧。说罢他转身就要离开。云舒大师，别着急走啊。见云舒要走，三玄殿精怪急忙是挽留。咱们之间不能达成协议，我也没有必要在这里浪费时间了。咱们两个刚才只是表达了自己的想法，只不过我怕你不能兑现你的承诺，你也怕我不能兑现我的诺言，所以咱们两个人的想法对于这事儿都是不适用的。但这并不能代表咱们间不能达成协议，咱们各退一步，你看如何呀？怎么各退一步？你现在只需要把张凡打伤，就可以问我问题了。等我回答完了你的问题，你再把他给除掉，你看如何呀？闻言，云舒大师望向张凡，冲张凡故意眨眨眼睛，似乎是在对张凡说，一定要配合他把这个戏给往下演。好，那你就按照你说的来。说完了，云舒大师不再犹豫，化嘴道流光冲向了张凡的方向。到了张凡近前以后，便对张凡发动了猛烈攻势。张凡也是提起体内真气进行抵挡，两人每次碰撞都会爆发出一阵的雷鸣般的声响。面对云舒大师的忽然变化，加上云舒大师使的眼色，张凡一直在极力配合。按照他们两人此刻的实力，应该是可以分庭抗礼、势均力敌的。但是过了十多个回合以后，张凡便主动表现出弱势。又过了十多回合，张凡被云舒大师击中肩膀，他的身体顷刻间倒飞而出，撞在了殿里的柱子上，一口殷红的鲜血骤然从口中喷薄而出，身体更像是一滩烂泥一样瘫倒在了地面。云舒大师从半空中落下来，轻轻地拍了拍手，对三玄殿精怪说，现在我的诺言已经兑现了，你可以回答我的问题了吧？当然可以了。那精怪笑着，在他看来，他马上就可以杀死张凡替父亲报仇了。虽然他不是亲手报的仇，
但是却可以亲眼看见张凡死。另外，张凡只要一死，他就没有什么后顾之忧了。有什么问题你尽管问，我会尽力帮你解答。你给我讲讲那个传给我功法的王商的情况吧。王商生前是玄门中人，他是被他老婆和他老婆的情妇联手给杀死的。他老婆和他老婆情妇都是玄门中人，他们害死王商后，其实本打算让王商魂飞魄散的。不过王商的魂魄却被张凡的爷爷张恒那个老家伙给救了。张恒的本意是想让王商的阴魂进阴曹地府，王商也答应了。但是张恒放逐王商之后，王商并未进入阴曹，而是逗留人间。他潜心修炼，大约经过30多年的修炼，他的实力便达到了生前的地步，也就是第二境第八段，与我现在的实力一般。他重新恢复实力的时候，他老婆和他老婆的情妇实力都处于第二境第四段，那时候两个人都也是70多岁的年纪。但王商并没有因为他们年纪大而放过他们，在与他们的斗法里将两人通通杀掉，并且还碎了他们的灵魂。听到这话，云舒大师微微点头，而后继续问，他现在还在这三玄殿中吗？他传给我功力之后，我便没再见过他了。他已经不再执着入了阴曹了。入了阴曹地府，那也算是走上正道了。这家伙执拗得很，如果我们两人联手，早就可以冲破这锁妖阵，何至于等到今天呢？本集播讲完毕，感谢您的收听。喜欢的话，请记得点赞留言。